Hello，大家好，我是晶晶小莹。今天我们来做一款比较特别的小边夹，它的形状像糖果一样。那这个边夹我们是怎么想出来的呢？是看日本的一个博主，他做的全是糖果类的那种小边夹，但是他是用布做的，用各种各样的 Liberty 的那个布去做的，有方形的那个小边夹，然后还有像这样圆鼓鼓的这个小边夹。那我就在想，那个布可以做，那像我们这种皮质的这种感觉的材料是不是也可以做成那样的小糖果？所以我们就经过不断的努力尝试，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之前做过的惨不忍睹的款。就是这样，就是这个雏形，其实有一些都已经扔掉了，基本上打了四五次的样，最后才做成了现在的这个样子。那它就是一个比较完美的圆圆鼓鼓的一个小糖果的形状，戴在头上呢也是可爱的，就是年轻一点的小姐姐或者是小朋友，你就可以拿我们现在各种各样花式的这种皮质的布，都是可以做出来这样的小糖果。那么我们下面就开始这样的一个制作过程，来自己做一个糖果的小发夹吧。这个尺寸大小刚刚好，背面粘一个5厘米的平夹就可以了。我们要画一些竖线和直线，这样我们就充分的把这个垫板和直尺结合在一起。我们首先要在高 1.5 厘米的这个位置，然后前面留出来1厘米，这样像图中这样画下来。后面我会有一个整体的一个尺寸的一个标注，大家先从视频里面简单看一下我是怎么把它画出来的。我们就是同时利用垫板上和直尺上的刻度来画出非常完美的直线和竖线，这样结合起来使用就会减少你很多就是直接在白纸上没有垫板直接在白纸上去量刻度的这个步骤。好了，我们糖果的一个基本形状这样就完成了。那下面我有一个平面图供大家参考，我们大家就按照这个上面的尺寸去把它整体的这个画下来就可以。第二步，我们就要像视频里面这个样子，把左右两边画出一个弧线。这个弧线没有必要特别的完美，其实最终的目的是要剪掉这四个角。同时左右两边要 0.5 厘米的一个开口，要用剪刀剪掉。同样我还是有一个平面图去做标记，看到这个红色的箭头指的方向 0.5 厘米的地方，我们要剪成这个样子。接下来我们要准备 QQ 线、米珠还有缝米珠用的线。我们还要准备填充糖果的球，这个球无所谓什么材质，只要它是两厘米大就是可以的，没有问题。接下来的这个步骤很常见，就如同捏丝带一样。我们准备的两厘米的这个球，如果你想糖果鼓一点的话，就去掉三分之一；如果不想糖果那么鼓的话，那么一半也是可以的。把两头使劲这样掰一掰，然后再把靠近褶皱的位置先粘上，中间的部分是不需要去粘合的，暂时。下面我们可以看到之前我们预留的豁口就是像这个样子重叠在一起，它就会是一个很平整的背面，到时候粘上夹子以后就会被很完美的掩盖住。怎么样，有没有很简单？下面我们开始缝珠子。珠子我们只需要在左边的一侧把针穿过来，一般缝制4到5颗珠子就可以了，再从另外一侧把它穿过去，像视频里这个样子。我比较懒一点，就不把线剪断了，
直接缝到另外一边，同样的操作。哎呀，翻车了，针居然断了。那我们将计就计，就直接把这个线缠过来，用501把线粘住就可以了。可爱的小糖果就这样诞生了。我们可以在后面粘上皮筋，也可以在后面粘上5厘米的夹子，有没有很可爱？六一儿童节的礼物就是它了。